小姐来看你啊，你遐。四平贵靠给小姐，素相公小姐，多谢小姐。素相公，迄天多望你相救，我着也袂向素相公道谢。路径不平，忠义相助，这是应该的。怎当得给小姐你感谢两字咧？春兰，去摕10两银来。我知影，我来摕哦。素相公，你可有处妻？春兰找你来，是为着要甲你讲一项代志。小姐请说，小生心意共听就是啊。小球就不难出头，你是个相夫，千金要新婚嘞，爱错错也红啊。
相公，是相公啊，那袂用诶，我袂晓收这个钱。是咯，春兰已经有甲我讲过啊，你会结拜大兄破病，所以你才会出来行乞。这10两银，我是要送互你，互恁结拜大兄医病，我也毋是要送互你的啊。多谢小姐。小弟，你要创什么啊？哎呦，那你唔着看你的新闻，那你看菜呀，排到这排的，连对，等，大哥大家来装啊，去等。哎，小弟，你住伫倒位？你叫做什么名啊？这不爱笑啊！哎呦呀！哎呀！连个下高人免来，你来。对。来。你要创什么啊？老手球啦！哎呦，他们追求白，免哪会用一啦？叫你倒转。你会伤济啦！等。老不羞啊！看这，手哥。黄三点就等到五休拜别去，有了才有坐轿按西街才来。什么？5休才来？啊，那太晚啦！什么晚？是咱来了伤早，不是伊伤晚来啦。拄离拜别，爹亲母亲。起来，你紧起来！三妹，但愿你会当选到一个如意的郎君。多谢大姐。三妹啊，你目睭就爱白毛巾呢，你若就爱将迄个绣球抛互迄落因兜咧做大官，若无是田园规拍家人，伊可能你就会记哦。大姐，你的想法对唔对啊？抛球选婿，哪会用个将家世甲财富来伫咧做条件呢？我这是为你好的呢，他嫁也毋是我在嫁啊啦。既然如此，二者竟不必动的。好，我卖管就卖管，以后你就一个无要插啊。妹，好啊，无错啦，时间也无早，你赶紧去采楼啊。遵命。所以噻，在。我就由你陪伴宝钏甲伊斗阵做去世界。是。抛绣球招亲，这对表弟来讲是一个真好的机会。伊也练过舞，身手自然比别人较灵活，一定会得到绣球。小队，嘿，出家人无少不论，来这同样，
走！我总是徛在这会用的袂？别多啰嗦。切！哇！哎，无咯，这石头啊，